这是安尼嘛？讲到迄女鬼哦，真唔知好歹啊！啊，阮龙爷替照顾囡啊，伊不但无感恩啊，反倒转来阮将受报。照你讲哦，人死了啊，冤魂有啊较紧去投胎转世。陈王伟，你讲，人死了啊，冤魂敢我都照顾一个囡仔？这是哦，无你出啦嘛？照安尼看起来，迄女鬼是毋是什么苦衷啊？啊，当人都过身去啊，阮王爷阁收因囝做余子，这么照顾伊，有啥物苦衷？讲安尼嘛是有理。啊，对啊，王爷，啊，总管，在下临时有代志，我先过去。多谢你送我这养生珠，啊，既然新王妃有代志，哪来我阁无劳你咯？来啊，小仔，上客，是，过去，啊，请，小的请。但你这么一只养生珠啊，会当辟邪不灵。不过王爷，我感觉真奇怪嘞，这养生珠啊是千年难得的宝物嘞，谁拿这神王位有这只养生珠嘞？敢讲你唔惊阮，拍煞你分明！两位孟姓将军，我求你，求恁放我入去，让我入去看我的囝。我看到我就走，我绝对袂做出令我伤人的代志。无可能的。好，既然恁家一点仔都无带领我这做人安尼，思念囝的心情，来，我就甲恁拼。两位孟姓将军手下留情，先锋爷，本府是要向两位将军求情，因为这女鬼还有其他案件要来调查你。是。新王爷，明女同意阮是冤死，求新王爷替明女做主。你先起来，本会替你做主。陈玉芬，你到底有啥物冤情，会当讲予阮听？是，新王爷，代志是安心。我和我翁婿是做田为生，阮两翁仔某的感情足好，一家口的生。真快，也毋过，伊个有真，我翁婿毋知去得到啥物怪病，后来就将爱过世。只个剩我含小宝，相依为命，阮生活过了真艰苦。伫王爷知影这件代志了，嘛真好心。同意我带小宝去王府做查某囝，不过想袂到三个月后，有一天的暗时，我工课做完，伫等伊要困的时阵，伊就一种怪，无偌久我就将困去。我这发觉讲，我是我好面人，敢害死你王府的王府。那安尼，迄个好面人，伊敢知影伊是啥物人？迄个人，迄当时好面人，我根本都唔知伊到底是啥物人。你是死伫王府的后花园内底啊？安尼，这个好面人，一定是王府中的人啊！对对对对，我嘛有安尼感觉。尤其是我上界怀疑，就是丢王爷甲乌鹰啦。嗯，正办的，武器。嗯，你有这款感觉，我也有这款感觉，安尼代志就好办啦。新王爷，
阮即马就来去交乌英甲赵王爷分别倒转来，唔惊。慢者，代志还未调查清楚进程，恁就去抓人，真正是乱来。大人啊，照陈耀云所讲的话，因两个吼，甲这件代志一定有牵连。是啊，搁称作无牵连，有无淡薄啊关系啊？好，就算讲有牵连，自从咱入城了，全城百姓拢讲赵王爷是一个大善人。你去也想看卖，伊敢会做出这款的代志？安尼讲阁有理哦。陈耀云，你的冤情本府即马已经知影，我保证一定会替你抓到凶手，依法来处理。多谢新王爷。世间啊世间，人情啊冷暖。喂，啊恁阿姐姐啦？对啦，顶届你解救我，我还袂甲你说多谢。哎呀，讲什么说多谢啦？互相斗三工是应该啊。对啦，这位大姐，以后我要哪甲你称呼嘞？你叫我大姐不敢当，以后你就叫我玉芬就好啊。玉芬，安尼以后我叫你玉芬最好啊啦。啊我吼，我叫做金如啦。对啦。玉芬姐，一个普陀盛会迄一天，你是安怎甲乌英拍起来？这是为什么呢？本来我是娶我的囡仔，伫王府做查某囝，想袂到三个月后，我就被人害死。玉芬姐，你是一个王府被害死的？是啊。那安尼？你敢知影害死你是啥人？我唔知影，我只个知影讲是一个好面人甲我害死。好面人，玉芬姐，害死你的人是好面人，是安怎哟？无啦无啦，是讲我听人讲你的囡仔，一个王夫人甲照顾甲真好啊。那安尼，你谁要甲带走嘞？我根本都不知道是甚么人把我害死，我怕那个人会替我的囡仔下毒手。囡仔是母狗，所以无论如何，我一定要将囡仔带倒。玉芬姐啊，我咧感觉讲，这个好面人，真有可能就是乌英嘞。是咧怀疑讲是伊，那亲像你安尼讲起来，囡仔留喺王府内底，真正是足危险的。玉芬姐，我即摆就来甲救出来。金如，你袂用得去的。这是安怎讲嘞？因为王府有两千将军护卫，你根本就无法度通入去。对吼，我哪无去想到。有啊，玉芬姐。我有办法，你有办法，我唔对，我有办法。世情若要看破，世间啊世间，人情啊冷暖。必然无救，我叫恁去查金如的代志。恁是查了什么款？代志是安尼啦。阮一个替代志办完了后，伊干那甲阮讲三字尔，是多三字啊？都唔知影，唔知影，唔知影。可是我约了无唔对，伊伫死的时阵。一定是经过真惨的打击，死了不明不白，所以伊才会有求难言，无要让咱来插手，是毋是
因为伊要家己来调查凶手。星凤爷讲安尼，佫有理哦。啊，若安尼，啊，咱即马要安怎咧？金瑞的代志，咱就继续暗中甲伊调查。彼岸无救，咱即马已经知影陈玉芬的死甲赵王府有牵连，尤其是乌英的嫌疑上介大。恁两个即马马上去赵王府开始甲调查。是。金如，杨姐，金如，你干部，哎呦，那有啥物唔好啦？我伫，做你放心啦。杨姐，等下去帮忙问新将军，因落开，你也紧去救人哦，知无？有听无啦？把他归位。在世间受苦难，世态炎凉人情淡，人心不足因为贪，天若甘蔗原谅咱，可叹啊可叹，人无一物向天还，世间世间，网友官啊上世间啊。世情若要看破，新鲜嘛难。世间啊世间，你来也无乱。世人若歹，巧会心酸。世上。道理啊，一人啊一款，世界我你啦，以我何干？彼岸无救，恁两个人是安怎？本府叫恁来向阎王爷来请教代志。你两个既然敢破坏来冲突起来，这成功呀！啊，我也是听讲的，我都要甲查生死簿，伊唔互我查，所以我唔才想要甲你听看，哪知啊，伊就甲我拍。对了，哎，伊就是唔互我看吼，啊，所以我两个吼才想要来提起来看卖咧。不知是为什么原因，你唔肯让因来调查这生死簿呢？阎王爷，就是安尼啦。阮阎王爷在要离开的时阵，伊有特别来交代。啊，如果吼这生死簿是袂使让任何人来甲伊看呢，啊，我积极在心。因两个虽然讲是我的结拜兄弟，但是我嘛无法度啊。阎王爷，既然你有你的积极在心，那安尼本府就无要甲你勉强。请问一下，阎王爷当时回答？阎王爷有交代，一孙来一定得。那呢，阮就等阎王爷回来了，阮才拜访。故事，无啥。无啦，成功。行。这代志在变改呢。彼岸无救，天堂甲地狱
拢有因的积极所在。假使讲咱若无去尊重别人，是要如何叫别人来尊重咱？正办的。啊！你讲后面人叫你睏在麦粉锅，啊麦粉锅这么大，咱是要倒找人啊？是啊，嫂嘞，敢会去予走去啊？我嘛唔知影，什么你唔知影？嫂嘞啊，你紧想看卖啊，王英到底予你睏在倒？我唔是故意，我唔是故意。嫂嘞啊，啊你是咧讲什么？你唔是故意的啦？嘿啊，你在讲啥啦？阮人拢听无。无啦，我想看卖吼。金露，咱去倒找看卖。玉慧，金露，真实的，为着老爷，我不得已爱安尼做。无救啊！你甲看，都是像金牛的遐往事吼，拢无要来阴间报道。你看，哪会好桥啊？无生理啊，阎罗殿这侍卫嘛，拢无人在徛。是啊，咱两个唔才会方便。行啊！不然啦，好佳哉，迄个判官在拢无伫个啦。可能是吼。看寡大，带乌头尾面去啉烧酒啊！紧，咱紧找生死簿。恁两个是啊，真好大胆嘞！啊，敢偷走就啊这阎罗殿，恁讲看卖，恁该当何罪？判官大，我甲彼岸吼，只是想要甲你。就看一个生死簿啦。好大胆！我顶阵就已经甲恁讲过啊，这生死簿是爱等候阎罗王回来才会使看。恁还阁要来偷看这生死簿？恁敢唔知影这已经犯着天条啊？是、嗯嗯？哎呀，判官大呀，你先莫生气啦。阮兄弟啊，今仔日吼会要来看生死簿，嘛，阮的不得已的苦衷啊。苦衷。我也无管恁是啥物苦衷啊！恁要来偷看这生死簿，自从着这个阎罗殿，就已经犯着天律了。我是带两方烂事换贴的，我看恁也是乖乖转去，对城隍爷去出巡。要若无，我是要来甲玉皇大帝报告的。嘿，后遐严重啊！判我大，嘿，你吼。那是要去玉皇大帝遐报告吼，啊，至少你嘛爱互阮知影原因啊。啊，若无吼，你去玉皇大帝面前吼，无一定会赢阮哦。这办呢？好，本官就来听看卖咧，看恁遐阁有啥物理由通好来辩解。判官大呀，啊，代志是安尼啦，这摆吼，阮是对城隍爷九年一大巡啦。啊，咱会知影来到平安城的时阵哦，为着要调查一个这个金如的女主的身世，咱会知影案情拢无进展啊，所以我唔才想讲要借你生死簿看一下。好啊，这代志我已经拢知影，带点烂事换贴的分享哦，恁会使走，等。无咯，判官大。啊！你生死簿无借阮看一下，阮转去是要安怎向城隍爷交？就是啊，今仔日吼，阮两个若无看到这生死簿吼，阮绝对唔转啊！恁真是唔走，啊！恁若唔走吼，唔通怪我依法处理哦，哈！来人啊！快抓起！无救啊！我看吼，这摆是算真诶，毋是算假诶。哎呀，插伊，管他伊啥物，算真诶也好，算假也好，今仔日咯，咱两个都来大闹地府，改变。哎，无救啊！哈，
你是有够颠倒啊嘞！咱要来用乌白大闹地府哩，哈！这件代志来叫天庭知影，死够了，唔是干咱两个吃，但含圣风也都有代志啊！吼，啊那呢？咱是要安怎啦？咱想等，等来人间啊无敌的时阵，咱再过来。啊，安尼哦，破花大诶，阮代念吼，讲咱是偌贴诶分上，即摆阮无要甲你计较啦，阮要来走，再见，行。啊，那个无救诶，这两个哦，故事我上了解，伊一定过来找我。这个安装家伙。咱来拢找无啊？杨文姐，咱来一边找看卖啊。